哎呀，接下来我这个配角就不多啰嗦了，让我们的主角跟大家讲一讲。两位队长，你们谁先来啊？就别客气，谁？哎，好，下面请咱们的邓队长发言。今天在来的路上我还有点恍惚呢，真的吗？就这么快，两年就到了。后来我掐了一下司机，他疼得啊叫了一声，我一看他叫了，我说哦，这事儿是真的。哎呀，真快啊，两年了。记得刚到这儿的时候，小静还有尹梅还被那个院里路过的蛇吓哭过。你不也被非洲列车给吓到过吗？嗨，我那个糗事就别说了。哎呀，江兰每天就是闷着头接生，终于有一天他跟我说，队长，这儿的人太能生了，我这做梦都在接生孩子呀。海球刚到非洲的时候，第一台手术就遇到了坎儿，那是一台全麻手术，麻醉机坏了，手动控制，一台手术下来几个小时，小臂都抽筋了。还有啥？我看好了，哎，快跑！关山那几个二弟的车，哎，王强，哎，没有，没事吧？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。啊，行，行，你们打会儿吧，我歇会儿。没事，咱来吧，走吧，哥，来啊，哎，我不行，动手不行，我动手不行，你们打，我学出戏。向哥您看一下，这是新改过的节目组，已经把敏感的部分删掉了，要不您再过一下。过什么过呀？每天不都那些东西吗？一点新意都没有，放着吧。怎么回事啊？真是。哎，我这头发，你看这根了吗？啊，往这边走。需要开始回声。辛姐。还是没有心跳，没有呼吸。常来，快去帮忙。
马家是不是又给你捣乱了？没有，这段时间他表现挺好的。这小子接二连三的出了这么多的事情，心理压力肯定大。你呀，再给他点时间。您刚才说到哪儿了？我说你是不是遇到什么高人了？你这个预算刚好卡到90000多。那就先这么往上报。行，您要是没意见，我就请这儿的华商帮忙了。行。老师，我来电话了。好，那你先忙。